好，来，除了这边之外呢，另外我还想再做表，就是我的原始资料表里面，它这边有一个这三项，就是教室的干净程度啊、冷气啊、网络啊，没有满意度这边，那我要做这三张表，好，这三个统计表，同样的逻辑哦。好，我只要在这边任何一个点选了之后，到插入里面的枢纽分析。好，第二张表我想要做在一起，放在一起，所以呢，我们点选的是选择你要放置枢纽分析表的位置，放在已经存在的工作表 ，OK。然后呢，点这边后，跳到工作表一的空白位置，看你想放在哪边。那你要放在横的也可以，例如说我这是一张表，放在另外一区也可以，看你要怎么摆哦。好，假设我放在27的位置，好，确定，它第二张表会放进来。所以如果你现在点的是第一张表，右边会出现第一张表的设定值。点的是第二张表，就是第二张表的设定。好，那第二张表的设定我要做什么？来，同学，我要把冷教室干净做一张，冷气做一张，网络速度做一张，怎么做？很特别哦，同一个栏位，先拉到教室干净，满意度是不是就出来了？以及同一个栏位再拉一次，听懂吗？所有分析不排除同一个栏位被拉两次，甚至三次、四次都有可能。等一下你就知道了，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好，所以这个是我们在拉的时候很特别，你就拉下来它就会帮你做计算。好，那我现在进来的时候啊，来进来的时候这一个资料，这一笔资料它是不是 count， 就是你的满意度的一个状况。好，那这边曾经有同学问过说，老师可不可以换位置啊，例如说满意这个值我可不可以往上搬，或是四个值我可不可以往上搬。好，因为有时候我们这一个值的部分它会有所谓的一个就是顺序的问题，例如说通常这种呈现方式都是从例如说非常不满意开始，然后呢不满意、尚可、满意跟非常满意，对不对？它有顺序性的。所以例如说我想要把非常不满意拉到第一格，你只要排完了之后，它理论上它有排序，它的排序如果你是 A 到 Z 或 Z 到 A， 它照的是字数排，对吧？跟我们要的其实不太一样的，好，是不一样的。好，所以呢，如果我在排的时候，好，我希望它能够自己去动。来，这里有一个一样右键，有一个功能它叫做移动，这是你们上一梯学生上完课之后问我的问题，他找不到，找好久，然后怎么搬他就不理你。好，因为要右键之后移动，这边就有，你看移到哪里，我要把非常不满意移到开头，了解吗？这样子下来之后，满意往上移，右键移动，然后再没有东西可以动了。好，非常这可以移下去吗？就是你要去移动它，因为我是不是没点到。好，记得点那个栏位就好，你不要整栏选，点这个格子就好了。好，点格子就好，来往下移动。同学了解吗？您可以排成是跟你的那一张问卷有相关，这是细节哦。细节就藏魔鬼藏在细节里哦，知道吗？看你用不用心就知道了哦。好，这个小东西小动作该排序的还是要排。好，所以点了它之后右键去移动就好， OK， 移动就好。再第二个，那我现在算出来的是不是计算次数，大家对于教室干净与否的填表人数有多少，这算是教室干净，拿起来旁边，这是人数好了，作答的人数有多少，然后这是教室干净。比如说教室干净的程度呢，有人数这些人。好，来，那我想做什么？我想要做统计的百分比，我要算出这些人他们占都 total 40位嘛，占比是多少，百分比怎么做。好，有同学会说，老师在旁边等于全部加总起来除什么什么，对不对？不用不用，枢纽分析很好玩的是它可以增加虚拟栏位，也就是说它本来没有这一项资料的，我们可以透过技巧让它增加，知道吧？就是可以增加运算的栏位，可以增加现有的栏位，但是更换了不同的一个运算的方法，真的很特别哦。所以你看哦，老师怎么做，我再把这个教室干净再拉下来一次，再拉下来一次，然后你就会发现还是一样叫教室干净啊。没有没有，我们点它后，它的运算方法是不是叫计算次数，计数嘛，对不对？来，值栏位设定改掉，改什么？当然这是运算方法，我不要这些运算方式，这不是我要的。好，这些你可以看一下，有标准差，然后有什么变异数之类的，我要的是什么？值的显示方式，值的显示方式。好，然后呢，
这里有一个计算方法，你要怎么计算百分比，了解吗？然后这里的百分比，哇塞，光百分比有这么多种，差在哪里啊？来，常用的是蓝跟烈的总和，这两个是最常用的。例如说，好，例如说，我们要从蓝，就是你是人数嘛，所以是6、6、12、13、3的百分比 ，total 40为 100%， 所以它是不是蓝总和的百分比？确定？这个看懂吗 ？total 加起来为 100%， 那如果你不要小数点这么多，你可以减少小数点。懂老师的意思吗？好，那这个要设蓝哦。你如果很好笑，你设烈就完蛋了。设烈会怎么样？它会是这一行是 100%, 100%, 100%, 知道吗？所以你没人可以比，你永远都是 100%。横向式的。听不听懂？这是横向式的。好，直的、横的、横向式的部分。再来解哦，所以你不要选错哦。好，所以这边进来之后，你这边就把它改掉，改成蓝的、蓝的总和的。好，所以这里是什么？百分比。啊，有问题？所以这是我们在进行枢纽分析的时候还蛮特殊的地方，是我可以同一个栏位拉很多次做不同的内容呈现，这个非常非常的特别。还有再就是顺序的一个排列，好不好？试一下。